我是佳美，欢迎来到佳美的睡眠资料库。你家的小孩会打呼吗？我曾经有客户告诉我，他们家的小孩子打呼的声音呢，比老公打呼的声音还要大声。大家小心哦，这种情况呢，很有可能就是小儿睡眠呼吸中止症。在医学上呢，大约有10%的小朋友呢会有小儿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那大概呢会发生在3岁到7、8岁之间，因为这个年纪的话呢，他们的鼻咽部跟口咽部的有腺体呢，还有扁桃腺呢，容易增生，然后会肿大，造成上呼吸道的空间变小，然后就会容易产生堵塞，然后晚上睡觉呢就容易变成打呼了。小儿睡眠呼吸中止症对生活呢会有哪些影响呢？第一个呢，如果说小朋友呢他容易鼻塞啦或鼻子过敏的话呢，他的打呼声呢变得更加的严重。第二个呢，会让他们呢习惯呢用嘴巴呼吸。第三个呢，就是睡觉呢容易会不安稳，然后也会容易惊醒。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呢，它就会让我们的呼吸呢暂时停止。我们晚上呢睡眠有好几个阶段，那深层睡眠的时候其实是非常不容易叫醒的，但是呢，因为停止呼吸的话，大脑会觉得哇，这是非常的恐怖。如果你在这个阶段的话，又很不容易叫醒，那是很危险的，所以它就会一直让我们处在浅层睡眠。第4个呢是尿床，因为我们之前都有说过，如果睡眠品质好的话呢，就会有一个利尿激素产生。那睡眠品质不好的话呢，它就是很容易晚上呢，你就会想要尿尿，那小孩子可能又控制不了嘛，就容易会尿床。第5个呢是白天注意力不集中，或者是有一些更严重的话呢，它就会有一些过动的情况产生。那这个其实是很容易理解的，就是呢，你看看我们如果说长期呢睡眠品质不好或长期睡不好的话呢，我们自己呢本来注意力就很难集中了，何况是小朋友。第6个是生长曲线会迟缓。如果有在注意我们的频道的话，都会知道，其实睡眠品质不好的话呢，你生长激素就会变少了嘛，那你当然就会长得不好喽。我之前呢有遇过一个耳鼻喉科的医生呢，他就在讲说呢，他有个小患者，他本身就是扁桃腺肿大，然后他就是一直长得很小一只，妈妈就非常担心因为他在学校的表现呢，就是刚刚我们说的注意力不集中然后情绪也很不好然后吃又吃得很少，所以就一直长得很小只，然后功课又很差。医生呢他就建议他做一个扁桃腺缩小术，结果他说1年多之后呢，再看到他的时候呢，他长得非常好了，精神状况也很好。我就在跟我一个朋友分享，然后那个朋友就说，对，他的哥哥有2个女儿。然后老大呢，就是像刚刚那个说的，他就是各种状况然后老二出生之后呢，就发觉哇，老二像天使一样，然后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嘛。结果呢，老大就常常被打。后来呢，去看医生之后呢，也发现说他是扁桃腺肿大，然后他就是做了扁桃腺缩小术之后呢，这些状况呢都没了。另外呢，我有遇过朋友或客户，他说呢，他们家的小孩子小时候他也是扁桃腺肿大，但是呢没有这些状况，因为他们很注重小孩子的睡眠的状况睡眠的寝具像枕头然后让他好好的侧睡，然后正睡的时候也没有堵塞，让他呢没有打呼。那睡眠品质好的话呢，其实这些状况都不会产生了。所以爸爸妈妈呢一定要多多注意自己小朋友的睡眠状况。我们下集再见喽。